这些穿越机的电机都是怎么搭配的？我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些都是官方套机。先看2寸机，这是达尔文 3S 的2寸机，用的1103 8000kV 电机。这是 3S 的 Power 20 Pro 2.2寸机，用的1104 7200kV 电机。这是蜗牛的 4S 2寸机，用的1303 6000kV 电机。这是 4S 的 Human 20 2寸机，用的1304 6000kV 电机。可以看到，相同 S 数的2寸机的电机型号和 kV 类似。再看 2.5寸圈机，这是 4S 的 B25 圈机，用的是1404 4600kV 电机。这是 4S 的 Dollyfly 25圈机，用的是1404 4500kV 电机，它俩的电机配置也差不多。再看3寸圈机，这是轻量化拍摄 4S 圈机，黑影30，用的是1404 3850kV 的电机。这是重装大动力 6S 圈机，怪象30，用的是2004 2650kV 电机。这两个3寸圈机是完全不同的风格。再看35圈机 ，6S 35圈机比较主流的就是2004或者 B35 用的2006 1950kV 电机，也有用更高 kV 的电机。再看 6S 5寸机，基本都是2306或2207 1750到 2000kV 的电机。最后是格普 6S 6寸机，用的是2407 1750kV 电机。所有穿越机选电机的时候都是要看型号、尺寸和 kV 的。我在20年的时候出过一期关于电机选择的教程科普，视频很老了，但是里面大部分思路到现在依旧是可以参考的。但是T Hobby这次打破了这个传统，做了一套全新的选择方案，就是这套 Cine 电机。它不会告诉你电机尺寸和 kV 值，它直接告诉你这个电机应该用在什么穿越机上。举个例子，比如这个Cine 代表影视拍摄，标有 Cine 的都是主要用在拍摄穿越机上。后面这个60是推荐的穿越机尺寸，就是6寸机。再往后这个 6S 就是推荐用 6S 电池。所以这个电机的用途是什么呢？就是用在 6S 6寸拍摄穿越机上的。再看个小的，它也是 Cine 影视机。35就是 3.5寸穿越机，比如35圈机。这个小的侧边什么都没标，底部这儿标了个 6S。所以这个电机的用途是什么呢？就是用于 6S 35圈机拍摄。那这个就是30圈机 6S 动力，这个是25圈机 4S 动力，这个是20圈机 4S 动力。这套电机的造型也比较特殊，全系列都是比较密闭的设计，每个电机的底座都有盖子，主要目的是防止沙子异物进去。虽然也有孔也能进去，但是比传统电机还是密闭很多的。然后再拆开看看，都是底部一个螺丝，这样拧下来往外拔就出来了。不过这个35的电机我是没拆开，其他的都拆开了。拆开就是这样，这是定子，都加了一个盖子。再看正面，这系列电机的铁芯都经过了特殊涂覆处理，主要是为了应对潮湿环境和防腐蚀。再看下转子，这整个系列的造型都是一样的。缝里面这是动平衡泥，盖上也有点动平衡泥，这些都不要抠，它不是脏东西。在装回去的时候我发现个问题，就是螺丝如果拧得很紧的话，这个转子转起来就很紧。这个问题我咨询了官方技术，说是设计就是这样，出厂都是打好螺丝胶的。如果你要拆了再装回去，要打螺丝胶然后再拧上，而且不能把螺丝拧得太紧，要拧到不影响转动的这个临界点。下面挨个对比一下它们和传统电机的外形大小，最明显的区别就是加了底座的盖子，传统电机基本上是没有的。这样和同级别电机对比的话，显得是大了些。这是2寸电机的对比，显得高挺多。这是和1104电机对比，这是和1304电机对比。再看25圈机的电机，这是和1404电机对比。再看30圈机的电机，这是和2004电机对比。怪象的电机底部也有盖子，不过并不是电机上的盖子。再看35圈机的电机，这是和2006电机对比。这个看起来好像差不多，不过高度显得更高一些。这是60 6寸电机和2407电机对比，这个看起来也差不多，就是底部盖子显得比较高。再看下重量，都是带线称的。这系列的电机主要是面向复杂环境的拍摄，防潮、防腐蚀，防护性比较好。具体的飞行效果怎么样呢？官方做出了搭配方案和参数方案，也做出了他们的实测结果参考表。之后呢，我有空也会去装机试飞去测试。好了，这期视频就先到这儿，我们下期视频再见。